主料，香肠两根，黄瓜一根，鸡蛋两个，米饭300克，炒紫菜三张，辅料，油、盐、鸡精、香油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黄瓜和香肠切条，油锅烧热，下入蛋液煎成蛋饼，切成条，熟米饭凉凉，加入适量盐、鸡精、一滴香油拌匀，喜欢加醋的可以滴一滴苹果醋。手撕脸上放一张紫菜，再铺上一层米饭，随意放上自己喜欢的配料，用手撕脸卷起即可切块食用。烹饪技巧：一、饭千万不要太热，以免紫菜回缩裂掉；二、卷的时候尽量紧一点，切的时候才不会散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